大家好，欢迎来到闲云话。今天开始给大家讲大奥第三章明制品。时光飞逝，岁月流转，许多世事已成沉寂，转眼间已至幕府第十三代将军德川家定统治天下。如果问200多年的时间里发生了什么，答案是很多。长达200多年的闭关锁国，日本各方面早已僵化糜烂，西方列强纷繁崛起，已将触角伸向这个新鲜神秘的国度。内忧外患使得幕府统治如浩瀚江河里的一叶孤舟，风雨飘摇，摇摇欲坠，也波及到西南一隅生长在萨摩今鹿儿岛的一对小儿女。据说将军将会接受美国开出的不平等条约，这样下去日本迟早会落入红毛鬼的手里。东乡抱怨着将军的无能，大臣的不作为，看到坐在自己身旁听得兴致勃勃的恋人镜子，自觉这都是男人的事儿，一句说了你也听不懂，惹得小青梅一阵怒沉。两人在海边嬉闹追赶起来，笑声烂漫轻快，宛若站在漫天黑云里的一抹阳光，让人欣喜过后又添沉重。晚上回到家，镜子被父亲金和权领主岛津忠刚告知要送他进入大奥当将军家定的御台所。原来镜子另一层身份是萨摩国藩主岛津骑兵的养女，岛津骑兵从一开始收镜子为养女就另有目的，那就是将镜子献给将军，得将军欢心后从内部左右官府推荐给他有相同思想的秦皇派一桥庆喜大人担任下一代将军继承人，转变这困难已极的时势，进而大大的改变日本的将来。这对一直肆意自由生活且心有所爱的镜子来说无异于晴天霹雳。他据理力争，但面对鬓发斑白的父亲，面对整个家族甚至整个国家稳定的未来走向，最终屈服，他也只能选择屈服。可这屈服面对追来的恋人东乡又刹那崩溃，抛弃深爱的人去服侍另一个男人简直是种屈辱。他抽出东乡腰间的刀想自我了结，好在被东乡及时拦下，痛苦地把随身匕首送给他，嘱咐他好好保护自己，好好活下去。時代は変わる、幕府も将軍も祖元もはいつかきっと全部中子になる、にゃなくしてみせる、いつかおいがお藩を救い出してみせる、約束じゃ。两个小儿女许下你若等我必不负的誓言，各自踏上殊途同归却都逃不开的注定的宿命。大奥对镜子来说是乳着砒霜，但对于长于市井腰铺的阿玛来说却是心之向往。这天他告诉父母已经拜托了在大奥御三间工作10年的大婶准备进大奥，这擅自的决定让阿玛父母是既惊又急。看着喜滋滋的阿满试图以大奥是很凶险的地方说服他放弃，但至于怎么凶险他们也说不上来。可阿满却有很多非去不可的理由，比如在大奥工作过的大婶懂很多，神态举止得体，还很多漂亮的和服，更重要的是他才不想从一个家庭出生，长大了就嫁入另一个家庭，无聊地度过一生。从小和他一起长大的阿珍看着一脸傻乎乎，连自己暗恋他这么多年都不知道的阿满说以他这种性格一定会被位高权重的女人欺压，但阿满才不信。两人互相吵闹贬损一番，到底妥协给阿满的坚持。就这样阿满告别依依不舍的父母，在阿珍忧心忡忡的目送下，于安政3年一个晴朗的日子和改名为独子夫人的御台所同一天进入了江户城，开始了从相识到相助的大奥生活。气场强大的大奥总管龙山接待了初入大奥的独子夫人，一番客套介绍后直接点出独子夫人身上这套衣服又闷又热又庸俗，吩咐人帮独子夫人换过高贵又雅致的新衣后，又开始了对她身为将军正夫人的艰苦磨练。首先用膳要坐享其成，等身边的女中帮忙把鱼肉分出来才能动筷，然后为了防止有失尊贵身份给人一种寒酸的感觉，只能吃一两口，且不能把端上的鱼反过来。其次每天6:30起床，醒了也要躺在床上等女中来叫才能起身，不醒就更要叫了，这让人叹为观止的繁文缛节让本就不情不愿进大奥的独子夫人一阵恼火，感觉自己就像一个人形じゃ。それは人をやめて人形になれっちゅうこってやごはんか。まずはそのお国言葉をおやめくださいませ。ここは天下人のおわします大奥でございます。あなた様はその天下人に嫁がれた御台所、お言葉、立ち居振る舞い、すべてにおいてそのお立場にふさわしい
ご品格をお持ちいただかねばなりませぬ。このこと、夢夢、お忘れ召されぬよう。这不客气的训斥，听得独子夫人是忍无可忍，无需再忍，一把掀翻了桌子，打算去厕所思考一下人生。没想到出宫也有四个女中随时在旁，一个执净手的水壶，一个拿洗手的木盆，一个帮忙脱衣，一个负责闻香，我也不知道。这不可抗拒的奉命服侍让独子夫人是烦闷不堪，一脸便秘。与此同时，阿玛也同样生活在水深火热中，先是刚入大奥太过兴奋，东张西望时踩到了女中触倒的衣服下折，被探听到卖药家女儿的出身后一脸嫌弃。没错，孝子夫人已转世成了触倒，这前世今生与身份脾性的落差也让我反应了好久。之后在玉玲琅操踏时又不小心摇醒了天下第一的将军大人走过才能想起的玉铜铃，被劈头盖脸的责骂时见到了龙山总管。龙山总管跟将军麾下玉老中同等的地位，还拥有可以向将军大人提出政治上的意见的权势，让触倒一脸羡慕崇拜，对阿满说，更像对自己说道，在大奥只要你肯努力，一样可以爬到很高的地位。まそなたのようなもともと町方でのものにはそのような出世望んでも甲斐なきことじゃ、甲斐なきことじゃ、ことじゃ。这妥妥的身份高的看不起身份低的，身份低的羡慕身份高的，捧高踩低的大奥人生观，着实是泼了阿满一盆冷水，让他长了见识。终于在友好大声的和同居所的侍女们打招呼又被无视后，已然放弃挣扎，认命的做起与自己的小身板不符的挑水工时，遇到了独子夫人。独子夫人刚度过手握匕首捍卫贞操，思念恋人，心怀忐忑又平安无事的侍寝之夜，两人四目相对，傻气和叛逆碰撞，阿玛显然还不知道面对的是谁，不谙世事不行礼，还对自己小心翼翼的憨笑，让独子夫人认定了是自己要找的人，在阿玛就要被处罚时救下他，调到了自己身边，随后用刀逼着一步登天还云里雾里的阿满做自己的心腹。阿满不明白为什么挑中自己。ここの人たちはみんな能面のような顔じゃ、心が見えじゃどん、そなたは違う、驚けばあっと驚いた顔になる、心がある。这赤裸裸的拟人杀好骗的解释让阿满很是无语，在写信还真吐槽了一番后，倒也真心希望自己有能力安慰对自己来说像天上的仙女一样的独子夫人，因为她看起来真的很寂寞很悲伤。而这流风回雪般的悲伤落到暗中看着独子夫人的将军嘉定眼里，也让他对这个本打算置之不理的妻子起得欣慰，吩咐龙山总管安排今晚跟玉台所圆房。这突如其来的决定让龙山总管脸上显出一丝不自在，也让大奥众人互相猜测着新夫人会不会像上一任和再上一任玉台所一样都先后去世。同一天，岛津骑兵大人在侍卫东三克显的陪同下来到城中心本院拜见将军嘉定。虽性格乖张难以琢磨，但并不是笨蛋，他知道岛津骑兵送养女进大奥名为希望给自己诞下继承人，是为给自己吹枕头风，捕捉到东乡看到自己盼望着大片紫色胎记的脸惊异的表情，当即让他转过身去给了岛津骑兵大人一个下马威，后警告他バカにするな。わしはわしの好きにする、その方らの指図は受けぬ。东乡此次前来是负责监督大奥的增建工程，在领略到将军威严后更是担心身在大奥的心爱之人，却没想到隔着重重回廊真的看到了他，还偏偏是在侍寝这一天。两人那么近又那么远，悲伤像夜雾般袅袅升起在独子夫人眸中，在恋人仿佛在说等我的点头下含泪转身而去。晚上独子夫人换寝衣时把费心藏起的匕首掉出，被龙山总管没收时情绪突然激动，用簪子对着脖子威胁还给自己。龙山总管见他还没有认清形势，身为武士之后做这般有失身份之态，残忍地告诉他自杀所带来的后果。死にたければ死になされ、されど幕府に謀反の意思ありと見て、お国元の一族は皆死罪、いえ島津藩お取り潰しもやむを得ませんぞ。这份毫不留情的话终于让独子夫人认清玉台所真正意味着什么，
它意味着身和心都已成供奉，自己再不是自己的，簪子无力地从手中滑落。而将军嘉定听说自己的小妻子随身带着匕首时，索性抽出自己的刀塞到独子夫人手中，看着她无助惊恐又怨恨的小白兔模样，把她扑倒在榻上，扯开衣服，胸口狰狞的伤口映入眼中，更是有了那么点意乱神迷的情动。烛光将人的身影拖到木帘上，缠绕交叠，仿佛宿命早已铺好的一道羁绊，扭曲着钻入阿满的耳中，也让独子夫人明白，命运于无，虽有可逃避，但将来的人生要怎样走却是可以自由选择，喜欢的人就多多亲近，不喜欢的人就慢慢疏远。如此玉台所独子夫人与大澳最高权力者龙山总管开始了长久的对决。好了，本期的视频就讲到这里，不要忘记点赞订阅加分享哦，我们下期再见。